超清凉，没针没尬球。哇哦，好养眼的斗牛赛！昨天下午在台大篮球场有一场超吸睛的内衣针妹篮球赛，主办单位找来六名穿着运动内衣的妹妹，尬球技也比性感，吸引不少民众围观。三立前主播戴欣怡现场带着大家一起做热身操，热身完后比赛正式开始，球场上大家使出浑身解数，又翻又滚，又抢又传，好不容易才出手投篮，最后由穿粉红色短裤的女神队以12-6赢了天使队。动新闻，正妹尬篮球，好威啊！报道。